为了给民众吃上定心丸，台委就公布了他们飞机和军舰出动，以应对我们解放军联合利剑 2024B 军演的视频和照片。台委呢，要是按照这个反应速的话，那早就强弩灰飞烟灭了。我们普通民众啊，通过台委发布的这些图片和视频，结合咱们解放军发布的一些这个影像资料还是能看出台委应对的反应速度等要素。只能说啊，台委发布这些东西那是自证其丑。从台委发布的军舰、飞机、机动雷达车的图片来看呢，我们根据环境光线、太阳照射的阴影等等，大致呢可以推算出啊，台委出动时间呢大约是上午7点半到9点之间。你看台委发布的幻影2005和 IDF 的照片呢，它是在一个降落的阶段，那更是在上午9点以后的照片了。2024B 演习呢是在清晨5点之前就开始了的，台委并没有及时做出反应，其反应已经在我们第一轮打击之后了。